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轻莽莽，台语安尼写，轻莽莽，形容非常的轻，轻飘飘，轻巧没重量。台语讲轻莽莽。我实在想袂晓，我的骹蠓明明都轻莽莽，无得啥物物件，小弟竟然化工当当当。阿公讲，伊也是较爱教传统的拍面皮，讲羽毛皮轻莽莽，教着真袂惯势。轻莽莽甲轻扭想，意思真相活。阿嬷问外孙呢，要去学校读册，有早课本也无，哪会册牌仔关起来轻扭想？你唔通想讲，这壳皮箱挂着轻扭想，内底是有底现金10万块。轻莽莽的莽，莽打来掠莽，这件对我来讲真简单，就是莽打来掠莽的代志。你莫阁存心硬拼，你已经互包围啊！警察要甲你掠，根本就是莽打来掠莽。过来，莽啊顶牛角，你会使讲一寡建设性的无？莫见讲，拢讲一寡莽啊顶牛角的代志。伊讲遐歹听话，对我来讲，就是莽啊顶牛角，我袂受到影响。今仔日的台语字轻莽莽，实在真趣味。